胆小的兔子和青蛙。从前，在一个草丛里，生活着一只胆小的兔子。看到斑马或者鹿，就会害怕逃走。从远处听到狐狸或者老虎的声音，就会害怕颤抖。有时，一缕风，一个影子，一件小事都会吓到。有一天，兔子在草丛中玩耍，突然听到草丛里传来声音。胆小的兔子就这样逃走了。兔子回头一看，原来是松鼠们上树的声音。我居然被松鼠吓得逃跑，我为什么这么胆小？我为什么是这么懦弱的动物？只能天天逃跑。兔子又伤心又口渴，就去小溪边喝水。看到兔子到小溪边，在小溪附近玩耍的青蛙们全部吓得跳进了水里。有谁来了？快都逃到水里去！所有的青蛙全部逃到水里去了。吓得逃到水里的青蛙们露出小脑袋，看看兔子有没有走。兔子拿起小石子扔向了青蛙们，看到石子飞来，青蛙们又赶忙逃进了水里。看到这样的情景，兔子觉得很有意思。青蛙们只要把头露到水面，兔子就向青蛙扔石子。青蛙们很会避开石子呀，真好玩。兔子继续向青蛙们扔石头。这时候，有个青蛙向兔子喊起来：“你为什么想要杀我们？”不是的，我只是因为好玩才扔石头的。你可能是因为好玩，但是我们被石头砸中，可能会受伤或者死掉。你怎么能拿我们的性命玩耍？
我自己都是胆小鬼，居然还欺负别的动物。兔子发现自己错了，并道歉。对不起，我再也不会了。不要再靠近我们自己玩得很开心。兔子愧疚地赶忙离开了小溪边。跟青蛙一样，要勇敢地说出想说的话，保护自己。从此，兔子回到草丛，并勇敢地生活着。